各位宝子们，你们好呀！在玩游戏的时候，是不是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，被迫看到超多奇奇怪怪的广告？但是你有没有产生过你时时的好奇，这样的广告背后又隐藏着怎样的游戏呢？一切尽在本期视频热门游戏广告鉴赏。开始今天的第一个广告。广告内容就这么点儿，而且又是橡皮擦玩法。虽然被这个玩法欺骗过很多次，但是这次我还是很想试一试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次我会上当吗？可以在弹幕里发出来。那么游戏走起。这是哦，我去，手铐，嘿嘿，难不成是用这个道具来触发剧情的？这个我懂。我去，不对啊，那是，哎，不对，这不是两个男的吗？这货难道是 gay？ 兄弟们，果然和之前的游戏一样，是个插曲的益智类小游戏，广告中的效果肯定是没有的，但是也不是完全没有，比如这一关，哦，它确实能出现一些比较刺激的内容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算不算被广告诈骗啊？觉得不算的话，可以长按点赞支持一下。觉得算的话，也来点赞支持一下呗。你有病。这个画风应该和广告一样吧？应该不会是骗子吧？哦。哎，这个衣服我觉得很合适，再来个性感小皮裙。发带免费的就行了，鞋子也随便吧。然后出来吧，我的性感美女搭配。为什么里面会有一件秋衣呀？而且画风完全和这个不一样，哎，坑爹了这是。兄弟们，今天第三个广告开始前，请大家先做好准备，因为这个真的很刺激哦。对啊，爽到了！至于游戏怎么样，你们就别问了，因为根本打不开。操！